说起娱乐圈中的传奇人物，那就一定要提到一个人，那就是曾经闹得沸沸扬扬的男神陈冠希了。有颜值有演技的他，如今即使已经成为女儿奴，很少出现在观众的视野中，但他的话题度却不减当年。陈冠希的前女友众多，如今有些人已经找到了属于自己的幸福生活，而有些人也依然在寻寻觅觅之中，等待住那个能相伴一生的真命天子。作为陈冠希的前女友之一的周丽淇就已经找到了自己的幸福。周丽淇要比陈冠希还要大一岁，当时的他们属于姐弟恋，模特出身的她很快就被挖掘进入了娱乐圈，先后与梁朝伟、郑秀文、杨千嬅、郑伊健、陈小春等人都有过合作，出演了多部的电影，也都获得了一致的好评。他在《玉女天丁》中和陈冠希相识，之后再次的合作电视剧《百分百觉得而相恋》，刚开始的时候也是被炒得沸沸扬扬的，毕竟郎才女貌的他们被看作是娱乐圈的天作之合。然而在相恋的过程中，他还为陈冠希怀过两次的孕，但最终也成为了最熟悉的陌生人。如今的周丽淇也算是遇到了自己认为对的人，与张姓的石油大亨相恋，依然也是比男友大一岁，依然的姐弟恋。听说石油大亨和周丽淇也签署了一份不合理的条约，就是要他为张家生下五个孩子。虽然经历过沧桑，经历过风雨，但只要终点是幸福的，多走几步路又何妨呢？